你知道吗？在中国的铁路系统里，有一趟列车每年都在亏钱，但没人舍得让它停。它的名字叫5633次列车。这趟火车每天从浦雄开到盘池花南，300多公里，要跑9个多小时。在高铁1小时就能飞过去的时代，它的时速却只有40多公里。听起来很慢，可就是这套慢的几乎不像这个时代的产物的最慢列车，也有它的价值。在如今的快时代生活节奏里，高铁350公里1小时，手机看视频1.5倍速，连点外卖都要尽量要求半小时送达。但在西南的群山里，这趟最慢的列车正靠自己的速度留住一群人。有人说它是中国最穷的火车，票价最便宜的一段只要2块钱，全程也才20几块。有时列车上人不多，车厢空空荡荡，可你知道吗？沿线的60多个小站，大多数地方一天就靠它治1辆车。那些被群山包着的小镇、矿区、村庄，没有高铁，没有地铁，但有5633次列车。有人靠它去县里看病，有人靠它去赶集，还有学生每周5放学都要上这趟列车，坐上4、5个小时回家。这趟车像是流动的家，车厢里大家都认识。乘务员会记得谁行动不便，司机也会多停几秒，等山里跑来的乘客上车。这趟列车几十年来票价未涨，慢火车平均坐客率不到40%，不算人工成本，光直接成本每年就会亏损400多万元，每年亏损超1000万。既然这趟列车每年都在赔钱，为什么还让它跑？铁路部门的回答很简单，它不是在挣钱，是在连人。你能看到列车员一早起来擦窗，帮老人提篮子，路上陪他们聊天，整个车厢欢声笑语，让人的心变得特别温暖。这趟车不是落后，是在等人。他在等那些走得慢的老人，等那些买不起高铁票的工人，也在等那些还没被时代遗忘的地方。有人追着时间跑，而他却在等人上车。正是因为有了这些绿皮慢火车，沿线老百姓才没有被中国快速发展的时代落下。有时候我们说快，其实只是为了不掉队，可5633的慢是为了不让别人掉队。他用最老的节奏撑起最温柔的一段距离。中国的速度有2种，一种叫高铁的飞驰，一种叫5633列车的坚持。前者让城市更近，后者让生活不远。他跑得慢，可每1公里都有人在等。当车门打开，风从山里灌进来，有人提着篮子上车，有人打着盹笑着说我到家了。这时候你才发现，速度不是唯一的方向。在高铁拉动经济的同时，5633次列车也在一步一步地拉近人心的距离。它不再只是单纯的交通工具，它是家里的方向感，是山里人和世界之间连接的一条细细的线。车上装的不只是人，更是一整条乡村的生活。有时候最慢的列车才跑得更有人情味。在如今飞速发展的今天，殊不知慢下来也是一种力量。